这是位于镇江的五峰山长江大桥。这座典型的悬索桥，主桥长达1428米，其中江面跨径就有1092米，用到了2根竹缆，每一根竹缆的重量更是达到了16000吨以上，拉力可达9万吨。这是什么概念呢？以我国的辽宁舰为例，它的排水量是6.5万吨，也就是说，这根竹缆完全可以将辽宁舰给吊起来。而每每走过这些吊桥的时候，都会产生一个疑问，那就是悬索桥没有桥墩，这么重的桥面和竹缆是怎样悬空架设在水面上的呢？悬索桥的部件包括桥墩、桥塔、猫道、竹缆、吊架或吊杆以及桥面板，而施工首先要从桥墩开始。这里桥墩的建造主要会用到3种方法，分别是桩基、围堰和沉箱。水下桥墩建造完成后，在上面建造出桥塔，然后就可以开始铺设竹缆了。我们从远处看，可能感觉竹缆又细又小，然而参考金门大桥的竹缆来看，单根直径达到了92.7厘米，它的内部是由上百根细小的钢丝组成的。例如湖北恩施的4渡河特大桥，竹缆内部钢丝数量254根；厦门海沧大桥竹缆内部钢丝数量220根。而又因为竹缆又粗又重，所以必须要在现场安装。继续回到架设竹缆这一步，在塔桥顶端有2个竹缆旋转的鞍座，竹缆就是架设在这2个鞍座上的。首先需要工人通过索道在桥塔之间架设出猫道，然后将这些分散的竹缆内部的钢丝带到桥塔顶，并由牵引系统带动，顺着猫道牵引到对岸的桥塔上，就这样反复来回移动，直到它足以形成一条粗大的竹缆。而这个过程可能就需要几个月的时间。竹缆完成后，就可以进行吊架安装了，将吊架与桥面板相连，一座悬索桥就大致建成了。但是我们熟知的悬索桥的使用寿命都长达100年以上，那这些竹缆是怎样确保牢固不生锈的呢？其实竹缆内部的这些钢丝在制作时会提前涂上一层防腐的锌铝合金镀层，并在这些钢丝固定好后，还会用镀锌钢丝一圈一圈的缠绕在竹缆表面，最外层还有一层包带做密封，以确保它的高强度使用。2022年9月，印度尼西亚的一座悬索桥突然发生断裂，造成了40多人受伤。由此可见，桥梁的质量和安全性至关重要。那么，悬索桥通过拉力固定的桥墩，遇到大风天气不会轻易摇晃吗？当然，从物理学角度来说，任何物理结构都存在一个固有频率，也就是会引发共振现象。例如2020年5月份的虎门大桥就上演了一波奇特的操作，可以看到桥面在不受控的上下晃动，且振幅非常明显。最后更是对这一段路进行了交通管制，双向交通全封闭。而造成虎门大桥晃动的原因，则是由于当天的风在桥面上跟桥的自振频率一致，从而产生了共振。同时又因为这种悬索桥通过风会产生涡振现象，而涡振现象最明显的特征就是上下有限的振动，所以就出现我们看到的画面了。